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今天的运动疲劳按摩课程还清楚吗？今天的课程重点就是，运动后要有足够的睡眠以及适当的养分。那运动后如果你还会肌肉酸痛呢？你可以做适当的伸展以及按摩。那伸展就是将您要放松的肌群部位做拉长，配合着呼吸，一吸一吐，慢慢拉长，都不可以太快哦。那如果伸展到还会肌肉酸痛呢？你可以做运动按摩。那按摩工具很多，像是滚筒、滚球、花生球、按摩枪等等。那我们今天课程主要介绍的是滚筒。那滚筒使用就是将滚筒放在您要放松的肌群部位上面，来回的滚动。那记得滚动速度切记不能太快，因为如果滚动太快，肌纤维还没有松掉你就过去的话，那它是不会有放松效果的哦。那滚动的过程如果有找到有结节点或者是比较痛的部位，可以在部位上面来回的小幅度周围滚动。记得那个点如果太动，不要在那个点做按摩太大力的动作，不然可能会淤青哦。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健康的运动，舒服的放松，谢谢。